四，准备阶段马克思，一位经验丰富的宇航员被选为水星基地任务的首批成员之一。在这个关键阶段，他和他的同事们正接受一系列严格的培训，为即将到来的水星之旅做好全面的准备。这个阶段不仅是技术和物理训练，更是一次心理和团队协作能力的考验。培训计划在一处高科技的训练设施进行，这里模拟了水星的环境，包括极端的温度变化和特殊的重力条件。培训的首要任务是让宇航员们适应在这种环境下生活和工作。马克思和团队成员们在模拟舱室内进行长时间的居住实验，学习如何在有限的空间内有效管理资源，处理可能发生的紧急情况。此外，考虑到水星表面的恶劣环境，宇航员们接受了专门的外出行走训练。他们穿着重型太空服，在模拟的水星地表上进行长时间的行走和操作练习。这些训练不仅是为了提高他们的物理耐力，更是为了熟悉在极端条件下使用各种科研和建设工具。与此同时，心理适应训练也是培训计划的重要组成部分。宇航员们通过一系列模拟任务和心理咨询，学习如何应对长期离开地球、与家人朋友隔离的心理压力。团队建设活动和沟通训练也被纳入日常课程，以增强团队成员间的默契和协作能力。技术培训则涵盖了从基础的系统操作到复杂的维修技能。马克思和他的同事们需要熟悉水星基地的各种技术系统，包括生命支持系统、能源管理系统和科研设备。通过虚拟现实模拟器和实物操作，他们不断提高操作技能和故障排除能力。艾瑞斯在这个阶段也扮演着重要的角色，作为智能系统，他提供个性化的训练建议和反馈，帮助每位宇航员克服自己的弱点，提高技能水平。艾瑞斯还模拟了各种紧急情况，确保宇航员们在面对真正的危机时能够冷静应对。在这个准备阶段，马克思和他的团队成员们经历了身心的极限挑战，每一天的训练都是对他们意志和能力的考验，但同时也是他们成长和进步的机会。随着训练的深入，他们不仅作为个体变得更加强大，作为一个团队也更加团结和协调。这个阶段的最后，马克思和他的同事们已经做好了前往水星的准备。他们不仅掌握了必要的技能和知识，更重要的是，他们已经准备好面对未知的挑战，共同开启这一壮阔的星际旅程。随着训练的结束，一种充满期待和希望的氛围在团队中弥漫开来。对于马克思和他的团队来说，水星不再是遥远的梦想，而是即将触及的现实。